神舟14号航天员乘组即将返回，与以往相比，这次的返回任务有一个很大的不同，就是神舟14号、神舟15号两艘载人飞船都在空间站停靠。从这个神舟15号载人飞行任务的标示中，我们可以看到两艘载人飞船都停泊在空间站，这就带来一个可能大家都非常关心的问题：神舟14号乘组返回应该坐哪艘飞船？目前的安排是航天员是坐哪艘飞船发射，他就要乘哪艘飞船返回，因为他本身对于这艘飞船的状态是最为熟悉的。另外，飞船本身也有在轨寿命的要求。目前是按照在轨寿命不小于6个月来做设计，所以在轨的飞船基本上已经达到它正常的寿命要求了，所以它也要乘坐这艘飞船返回，两艘载人飞船同时在轨。这对于中国空间站来说还是第一次，在返回段每一艘船都要做好准备，而且两艘飞船要同时具备在轨独立的控制能力，彼此之间的信息必须都是通畅的，不能互相有干扰。这就对飞控团队提出了更高的要求。神舟14航天员乘组6月5日前往空间站出差，担负着中国空间站建造的重任。为国出征载扣苍穹到目前已满6个月，与神舟15号乘组完成首次在轨交接，圆满完成既定任务，打点行囊，将于12月4日夜晚返回。盘点神14航天员陈冬、刘洋、蔡旭哲在轨出差6个月，执行太空空间站建造飞行任务。出差半年来，在轨迎来空间站重要组成舱段问天、梦天两个大型舱段的到访，首次进驻问天舱、梦天舱，启动舱段的设备设施的在轨模式，并且安装解锁10多个科学实验机柜。神14乘组在轨完成3次出舱任务，移师问天舱完成1次天宫授课活动。所有这些无疑说明，神14堪称空间站任务实施以来的最忙乘组，中国最年轻出差3人行，创下任务最繁忙、首次最多的乘组记录，成为在轨迎来航天器最多的乘组。7月24日迎来问天舱，空间站驻留能力顿时翻倍，为后续神15乘组共同驻留提供保障。11月16日梦天实验舱到访，神14乘组立即着手工作区的设备安装，让梦天舱成为支持载荷能力最强的舱段。神14航天员历经3次出舱活动，首次解锁问天舱气闸舱出舱，验证气闸舱出舱可行性，完成空间站多项舱外载荷的安装，到访舱段链接固定，并在舱外设置攀爬路径，为后续航天员出舱提供路径支持。9月2日、9月16日先后2次出舱作业，首次创造了2次出舱间隔16天的最短时间的记录。神14航天员乘组精心组织、精心准备，天地协作，在轨期间完成空间构型的几次模变，由1字构型到 L 字构型，最终太空呈现 T 字基本型构型。3舱3船的空间站组合体，成为除国际空间站外漂浮在太空的又大型空间实验室——中国载人空间站。为了迎接神15到访，神14将空间站设置为6人驻留模式，为空间站6人会师提供保障。神14、神15两个乘组的6名航天员首次实现在轨轮换交接。目前2个乘组已完成交接任务书签字，空间站钥匙交接，神15正式上岗执勤，中国空间站进入常态化值守模式。相距总是短暂的，为期半年太空出差任务已完成，神14已进入返回倒计时，将于12月4日20时许夜间返回东风着陆场。目前参试的搜救援队及保障后勤团队已待命，全国的人民正翘首以待，迎接3位航天英雄的凯旋。预祝英雄平安回家。